欢迎观众朋友继续收看礼拜一的南投新闻。一年一度的雨树节就要到了，草屯游民白鸡今仔日是来举办感恩活动，除了选出优秀的护理人员，颁发金天使奖来表示肯定以外，院方要安排轻松趣味的活动，和平常时拢真无闲的医护人员，会当好好来放松心情，庆祝这个属于因的节日。来。点上蜡烛，伫咧向神虔诚的意义之下，护理师做下来念着南丁格尔的誓言，做一面礼，为了庆祝五月十二号国际护士节，草屯游民病院下晡来进行感恩的活动，并且表扬着优秀人员。不只要照顾病人，那还有一个就是轮班的问题，那家里还有一些可能需要去照顾的，这些都可能会让他们疲于奔命啊。那在这一天，我要代表医院就是感谢这一些护理人员。那平常他们都做一些，其实我们可能觉得大家都不愿意去做的。对着健保的实施了后，经过医疗环境的改变，医护人员是更加无闲。面对着这么多困境，才够有挑战。医院来秉持着为民众服务的心是真难得。有些疾病或许跟他的生理还有心理，当然一定都有关系的。所以说，我们就会比较多的时间去了解病人，或许就是从中都会对他有一些帮助啦，对他的病情也有帮助。嘿，对对对。啊，我们现在跟病人相处就跟亲人一样。在各管事这一块呢，除了面对病人以外，就是还要有一些分析的工作、行政的工作，那个也是另外一种挑战，这两种挑战是不一样的。所以从九三年到现在，大概有12年、13年的时间。今天是奖，比平日来送伊最高荣誉金天赛，李世英甲刘美华等人用心嘛受到肯定，在众人面头前接受表扬。另外会中护理师兼邓太英多元的栽培，以欢乐的心情庆祝属于因家己的节日。记者林欣，差不多。